讲叫做智慧。但是伫即个智慧来讲起来，咱世间的人拢嘛有咧讲啊，这个人足有智慧，足有智慧。所以伊讲的拢有咧讲智慧，但是世间讲的智慧叫做世智圆聪，叫做世智圆聪。那所以讲起来，伊咧讲的智慧，要伫遮咧讲发展对翻译翻做中文的智慧，它是一样。毋过伊的实际是无共。伊的实际是无共。所以讲起来呢，伊即个发展翻做中文呢，会搁家加字叫做妙智慧，安尼就交即个世智圆聪咧讲的智慧呢，就会有差异。所以讲呢，以刚经说法来讲起来呢，咱咧讲妙智慧，意思就是咧讲咱的发展力。咱的发展力，咱的发展力是与生俱来的。咱咧来的时阵，上紧就咱与生俱来。这毋是搁亲像讲这个世智圆聪的，是经过学习，经验的累积，安尼呢叫做世智圆聪。社会人讲经过学习、经验累积，嘛有人讲迄是智慧啦。咱讲有智慧犯案嘛，敢是智慧的犯案就是较高超嘛。当然咱会讲你看先读较悬，你看好的有去想，拢想迄个歹，这叫做智慧型的犯案。所以嘛是咧讲智慧，伊若伊发这来甲翻译讲嘛咧讲智慧，所以伊家己加一个妙智慧，妙智慧啦。那么呢，伊这拢是经过学习、经验累积，也会使讲伊是分别力，嘛会使讲伊是一个分别力。分别力就是有取舍、得失、有执着、烦恼，这个叫做这个世智圆聪，嘛叫做分别力，伊就是有对待的分别嘛，分别伊就是有对待的啊。这不是妙智慧妙智慧它是没有对待的伊嘛无得失，伊嘛无执着，伊嘛无烦恼，所以讲你伫后壁遮呢，发展力，发展力，什么是发展力？无分别力，它没有分别，与生俱来的妙智慧，没有分别的心。袂伊袂去分讲你是众生，我是佛的。他不会分，所以毋当讲平众生心，甲会当行平等心，行平等心，但是佛他没有分别的，所以讲咱咧修行来讲起来呢，嘛一定要去注意，因为咱进在家修，在家修当着的人，会使讲是殊荣光上拢有嘛，那么呢有富贵贫贱，咱嘛拢当会着嘛。那么伫即个当下内底，咱袂使有所分别心，袂当有分别的心。讲这个较好听，这个较有钱，较有地位，我就来甲照顾。这个你甲看，做工散屁屁，佮生做遐尼歹，生做贵佮短，咱就安尼怀念，念足济就对了。这修道上不能生这个心。你若生这种心的话呢，你又如何呢？能够成就佛？当然无法会有啦，会有伤心，毋过呢，或许有在调整，或许有在调整，因为无调整袂使，无调整袂成不得，所以讲有，我们就调整，要安怎？达到了个无分别的地。如果呢，你若是无分别的地，你就会当超越苦乐喜忧喜烦恼。为什么你会甲超越？为什么你会甲超越？因为你有发展力，你有发展力。所以讲咱咧听道理了后，你敢会感觉你看较会开放较会合？敢会？会袂？敢会啦？会啦
安尼你就是伫咧成就你的发展力。所以讲诶，你有发展力，你唔但会慢慢啊超越苦乐、忧喜、烦恼。所以讲咧，咱咧听这文法，无非就是咧开启了解咱的智慧，互咱的妙智慧会当流露，会当重现。即使你伫世间当着一切的苦乐、忧喜、烦恼，自然一项一项，你了了分明，但不起疑念。你不起疑念，你就袂讲哦，啥物叫做苦甲乐？不为所动嘛。能够中庸之道，喜怒哀乐智慧花，谓之中。花中皆众结。当然啦，咱是人啊，袂当无，但是咱会当用者。但是你若无你若讲会当达到地中和的话，当然你伫了解的时阵，你了了分明，但你不为所动，你不为所动，袂去互即个苦甲你影响着。所以讲呢，当咱提起了解即个发展力，所以讲呢，咱敢爱天津文化，敢爱。天津文化无人逐工呢，无人逐工敢爱家己看册。嘛爱啦，真正有时间嘛爱啦毋茫来道中迄一个月30天上好几届啦。拢嘛爱看咱家己私底下找时间搁来研究。安尼的话真正咱慢慢就增长咱的智慧啊。你就有法度超越。无世间真正烦恼的代志烦恼袂了呢。若任要烦恼，敢烦恼会了？真正的烦恼袂了呢，一个都压袂去，搁一个来啦。有当时烦恼会了，一界一堆。安尼烦恼会了。所以讲呢，咱来感受道理呢，像咱较早讲，咱咧感受道理了后呢，比无来听道理，就看较会推，看较会合。你像迄天读书会嘛，你看阿春是新德清的，咱梁经营太太词汇伊过去安尼去甲吹出来，甲吹出来真用心，定去咧甲照顾，安尼甲苦咧，安尼迄天来读书会时，伊足欢喜啦，咱听着伊安尼分享，咱嘛足欢喜啦。伊讲我袂来听道理的时阵迄安怎呢？就毋通当着的时我就安怎去安怎。但是我来道中安尼听道理安尼感受起来我即摆袂晓。安尼就代表伊智慧开啊嘛伊就较无执着啊嘛。伊当着共款当着会无好的，他就不会去计较。不会计较，就是你有智慧才不会计较。你若无智慧你就计较较大。所以讲呢，伫这个所在，咱慢慢，所以讲呢，天津文化一定爱微要，就是你去用心开启了解咱的智慧啦。那么呢，二六时中自在无碍，当然呢，你发展你有的话呢，你26时中你就会自在无碍。无论你当个啥物代志，当然啦，对大烦恼变中烦恼，对中烦恼变小烦恼。对小烦恼变成小烦恼，对小烦恼变成看到的烦恼，因为烦恼的解决，所以讲，若有法度当着代志莫有烦恼，该困甲困，该食甲食，就去家己面对，这简单有关，真的就是自在的嘛。敢是真正无代志，毋是无代志，是因为心不起疑念，无去互这个境甲伊影响。咱修道就是咱修道就是问一个啊，调色嘛。你听了后，你会调养你的心嘛。你的心永远会调伫你最佳状况。如当然看到好歹，我知影，但是不为所动。不为所动不是不去理他，而是咱要安怎去面对解决。智慧，有智慧啊，安尼咱解决。安尼呢，安尼意境呢，真的就是不简单了。所以讲呢，伫这个经验
劝诫亦念念清净，就是讲安尼就当着。所以讲咱修道吼，愈修为虾米？咱的命运会转，就会减少烦恼痛苦，咱敢知影？当然啦，或许可以两个方面来讲，一个因为你有咧做攻击，敢是？哦，啊，你有咧做攻击的时阵，有咧做福报的时阵，愈做福报愈济，攻击愈济。在咱业道中吼，啊若有咧强势的时阵啊，若道心较慢啦，爱是无啥咧来。哦，咱唔通甲讲，啊，恁较真哪来？我拢做一份啊，较真较来。免啊，哦，你来做3点钟啊，伊来做1点钟尔。你3点钟是你的，毋是做做上天甲你的功德单分出去。迄个准备来做化成10等份，哦，啊若安尼吼，会较慢来的无做嘛有功德的吼，迄毋是安尼算，哦。来，我话要紧啦吼，啊，就当然袂拄啊好，啊袂拄啊好，就袂要紧啦，吼，袂要紧，啊袂拄啊好，袂要紧，哦，啊，咱若有，我就加做我要紧啦，加趁的啦，哦，啊，伊袂拄啊好办啦，咱趁较少啦，是安尼尔，哦，哦，咱免去甲怨派去计较，你甲，我拢来做一份啊，你当来啊，哦，你有够无无的啦，袂甲人讲甲安尼啦，哦，啊，但是咱真正袂拄啊好。哦，啊，因为做嘛，你会啦，敢是？哦，你加做1点钟，就加1点钟嘛。哦，迄毋是讲啊，咱做功德，哦，咱今日攞10个出来，哦，啊，做个都100分，啊，本色数等分起来10分，不是这样分的啦。哦，所以讲呢，有当时啊，哦，你讲一句话吼，足简单，但是你啊讲一句话出来吼，足容易会去上着啦，就是因为安尼。啊，啊，所以讲呢。啊，咱伫小班的内底，当然拢是爱谨言慎行吼。所以讲呢，伫即个他拄好势讲的吼，咧讲甲气候公平吼。那么即种呢，就是讲为虾米咱会改变命运的离苦得乐？当然，咱会造就我们的德行，我们的福报。当然，因福报愈来愈济。哦，因为好势嘛捌讲过啦吼，就是讲人迄个正有试验，因咧度人吼，因咧度人，真正有够用心的。哦，人讲佛有三不度，无言食不度，无愿食不度，无行食不度。哦，佛毋是毋甲度，因为伊无三面成色啦。哦，但是咱从道迄讲师讲吼，伊咧度人吼，度袂来啊。是毋是咱就想讲哦，啊，安尼这毋免度啊，哦，这毋免啊，因为度不能改啊，拢毋来，你个甲伊讲迄业重啊，咁袂使安尼讲，袂使啦吼，其实拢袂使安尼甲讲啦，因为言那袂够啦，哦，咱讲一门锁下一支锁匙，到尾后迄个人还袂出现的嘛吼，啊，咱度无尔嘛，从道人迄讲师咧讲吼，伊去度这人度袂来。伊要招来拜拜就毋嘛啦，哦，啊伊尾来嘛改变一个方法，伊讲吼，无安尼啦，把紧你无来求道拜拜把紧，啊无你来阮佛堂，甲阮斗3工啦，哦，斗3工看啥物会伊凡是社会有尊重嘛，对无吼？啊你讲哦来斗3工安尼就好嘛，安尼搞不好伊会来咧，哦伊会来咧。啊，为虾米？伊即摆伊讲好安尼好，那免拜拜我叫伊来。啊，即摆来就无做工课，为虾米？伫伊来做工课就是了愿嘛，了愿就是了解嘛，就是咧做福报嘛。啊，故以故己，伊累积到有某种福报，伊会来求道。你看嘛，迄心愿用到即个程度，哦，所以讲咧，足不简单，华人常转度众生嘛。哦，毋是讲就拢无办法啦，你有可能要想到办法，对无？哦，所以讲咧，咱一寡浅显的，当然有当时啊不一定讲来吼，一定爱随听道理啦。有的人伊听道理，用伊较无来，但是爱做工课。
咱牵会好做就好啊。哦，但是何况会拄好利用这个机会，哦，佮甲大家呼吁一下，哦，有当遮会当地，但是有自卑啦，就某一个浅显，哦，就真难去鼓励一个少年啊，讲某伟人哦，你来厨房啊，哦，安尼，厨房伊好啊，伊就讲好啊，好啊来。结果呢，伊来厨房的时阵，这少年啊，咱这前辈者吼，大发慈悲，讲你唔到这款来了啊，你去警员听到你，伊直讲叫伊去啦，尾来怎等伊啊？咱的前线甲带来前线，讲到像安尼啊，就伊叫伊来咧吼。咱就是甲讲叫伊来厨房，伊若要做就好啊。即摆就大家大发慈悲，想讲这少年人毋通好直接爱去警员听到你，就讲叫伊爱去。结果伊怎讲到无法度，伊嘛无去个，拢等伊啊。即摆要叫伊来，那就会有问题了。所以讲就讲咱若有看到个实在无紧，迄一定有人咧带动伊会来啦。伊伫对咧做，咱就免去甲管啦。毋免讲咱去生一个慈悲的心讲无你就爱安怎？其实就不用了。安尼较袂讲去共误打着。因为这就是伫道场发生。互我真拄去想着讲以后就是道场就大家啦无毋对啦，咱嘛是慈悲的心嘛。但是每个人都因缘无啥相像，伊就若要来就好啦。你带的人，咱伊慢慢带，慢慢牵伊知影呢，咱毋知呢，咱就想讲叫我去成佛的时候，就爱交代伊安怎做咧，你牵的人牵遮久啊，牵袂来，今仔来牵来啊，结果咱甲破讲去安尼嘛是无调节啦所以讲呢，佫一种的是累积福报了，当然命运改变。福毋是用求，是做来。所以诸如习武在造，要不断的在造。佫一种就因为安怎呢？因为你即摆有智慧啊，即使你当着无好的言言如如啦，有当着哪无当着？若安尼来讲就像伫遮共款经验现前，亦念念清净，伊不为所动。虽然讲当着逆境，我共款啊，共款我不为所动，袂因为安尼，所以讲咧，咱有当时啊咧，伫道中疗养讲疗养人当着逆境咧，是毋是会讲我无爱来，因为讲拢袂保庇咧，拢袂保庇。你做甲安尼，佫会当着安尼，毋是无保庇呢？你爱去想讲，你若无来，是毋是佫较严重呢？但是，因为你做甲安尼，敢拢无保庇袂啦？天袂讲真正你做的拢甲伊，迄资源、地理资源啦，伊袂安尼啦，伊拢看较清楚啦。上届无你头顶的三四神伊嘛甲你比较咱讲报书灵动差1,000嘛，比较好势咧你甲想你做甲你佫会安尼你若无来做，会犯事佫较严重咧所以讲咧，当着咱爱安顿自己爱佫加倍来做了了常知啊，清清楚楚诸法空体不偏激于无我咱若有法段处修行的功夫，叫做波发这去，有发这去，你家己流露出来，那么呢就是发这去所以讲呢，咱修行要那个去开启咱的智慧，那唯有就是要当去离苦得乐嘛你若如果讲亲像伊这段安尼讲的，是毋是你在世你就真的离苦得乐了？敢是安尼？那照安尼啦你已经有这种意见了你嘛是离苦得乐了那么一念无即发这转，一念离即发这生一念无即发这转的当然呢，以五欲欲因因境这个五欲欲因缘灭卖伫咱这个世间内底受到五欲欲因这个因缘
弥漫了我们的发节地，发节地。所以本性呢，配合合一，本性，咱咧明明的自信，为什么变咧做人？哦，为做歹人，为做好人。啊，变人啊，哦，啊，当然呢，变人会有做着好，甲做着歹。那当然做着歹，嘛就是讲因伫当下内底受到五欲六淫，甲伊蒙蔽，所以伊才会配合合淫啊。背弃你的觉醒的自信，那么去沾染的这个红尘的一切五欲六尘，这个叫配合合淫。就是落入在声色获利内底。那安尼呢就是发这状。那么一念伫即发这心，那当然咱透过了听经闻法，自己心性用功夫。亲像咱较拄仔讲的，有啊。即摆来看较会开，较好较会拍。你甲看，你一念回光，你就开始伫咧背人合格啊。爱修炼的，这不是不修炼的。修道是有功课的，不是没有功课的。所以讲呢，你这所在要到回家合业，唯有就是你要以念为光。你要以念为光，你一定要安怎恢复了你的发节地。当然，咱一定要学习。无你无一点语言路，你要安怎做，你不知道。你永远都是回家合业，安尼呢，你就落入生死。咱咧修行学道，你愈修愈欢喜，愈修怨叹愈来愈少，愈修脾气毛病愈来愈少，你就是咧陪人合格，背弃红尘里面一切的尘埃，慢慢恢复了你的觉醒。那安尼你不成佛才怪，你成佛就是一定要这样做，不是念经的成分。唔是坐禅的成分的，所以讲呢，伫这个所在，你就是一定要伫心性用功夫的，你才会当恢复你的发节地所以世人无昧不见发节，无昧不悟，心随境转，起迄作业啊。当然伫这个无，唔是无功啦，但是讲伊是弥漫，伫这个五欲六淫内底。你无法度视透，你没办法看破。所以讲你互伊，你就是爬伫即个安定家境内底。你感觉讲你有当时很难怪是安怎？因为咱出世了，当咱捌代志，咱就是伫即个环境。所以讲呢，咱拢会讲世间就是安尼。为名为利，会当愈济愈好，愈水愈好。愈搞愈好，唔知影讲你还是在迷，你嘛是伫即个迷魂殿内底，因为这是一个假象嘛，因为你看到就是讲安尼，但是为什么为人，你看诸佛菩萨为什么去修行？释迦牟尼佛、观世音菩萨、仙女皇帝、顺治皇帝，各有足济，为什么伊从王位跳下来？因为伊讲这是假的，像咱六祖拜五祖，规条作不着伊物，我甲你做阮的，所以我无爱。所以讲为人有法度觉醒，为什么有法度觉醒？所以讲呢，伫遮咧讲的无，嘛就是讲伫无言的内底啦，毋是无昧啦，所以讲呢，咱无昧不悟，心随境转，因为你迷昧去，心性。心随境转，因为你伫即个假境安宁假境的内底，随波逐流，随着潮流不断伫咧转变。所以讲呢，咱若如果随着潮流呢，咱会没完没了。因为这个潮流不断，潮流不断。你若如果随着潮流的话，那安尼真的，你就会。生死流落伫这个现实内底，起迄作业，你就已经来起迄啦。起迄就是讲你已经
失去了就是伊个波了发解定，所以呢，你就是无明啊，你就是讲产生了迷惑，无明啊，无明就是黑嘛，啊黑的时阵就会去造业，因为伊不明就里，你毋当讲这业甲业会使甲袂使，安尼就迷茫了，安尼会去造业，所以讲咧，伫即个业做落去了后呢，当然就业报嘛，当然是讲伫起起造业，这就是恶业，恶业未来就是恶报，所以讲。